这杯倒了，倒了。怎么了？咋了？你这……你还喝？今天老爷累了，这么多好菜你不喝，不难受吗？不难受呀。好，下次不喝。那今天也不能喝。今天都倒上去了，啊？倒上去就扔。咱们是好朋友，忘了。就这么简单。老爷今天下午陪你，下午玩，下午乖，喂喂又喂小狗，又陪你玩，咱俩捉迷藏，老爷不累吗？我不累吗？你年轻，老爷老头了，你能一样吗？啊，真是乖孩子。哎，小景，信不信我一会儿把你这杯斟倒了？哎，小景，别千万别倒哈，小景这好孩子，我就倒，哎，我就倒，很贵的啊。那味道，很贵，哎，你看，丁，这样妈妈把那个你要吃的给你放在碗里，好不好？蟹肉，蟹肉，蟹肉啊。丁丁。我不跟你酒没收，我把这一大杯都给没收了。哎，听老爷话，听老爷话。妈妈，听老爷。来了，救救我！来了，你看，老爷明天还和你玩。你好。你。老爷还和我，就要给他拿走，他再不让我。你，那就别喝了呗。放下，好孩，好了，来。我不叫不。你就别喝了啊，丁丁，快！对，给老爷不喝了。好，老爷不喝了。快啊，放起来。好，哎，好孩子，快吃吧。一点都听不懂人话。你看，老爷跟你这个孩子，尝尝妈妈采过饭好不好吃，好吗？